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害怕什么？啊，我看到那个天上，智能飞行物啊，越压越低了啊，越压越低了啊。然后这个时候往下压的时候，有股力量，有股气压，就把你那个呃鼻子里压，往胸部压啊。然后你说我看到你们了啊，我看到你们了。我看到你们这些智能飞行物离地球越来越近了啊，我看到你们这两个飞行物离地球越来越近。我只管传达你们的信息啊，我只管传达你们的信息。我不加入我们的，不加入我的想法，加入我们的想法。对，我的想法。对，就是说，我原来考虑这个考虑那个，现在想想，我只管传递信息啊，就相当于我只是一个翻译啊，不把我的观念加在里边啊。你也就是说，你爱往哪里走就往哪里走，你往左边走，我就告诉大家你往左边了；你往右边走，就往右边了。之前，你说对不起啊，前面我考虑的问题、考虑的因素太多了啊。对不起，我前面考虑的因素太多了。所以把我的期望想在你们那边体现出来啊。把我的希望想在你们那边体现出来。现在我意识到，作为一个传递信息的人，不应该加了我的意念在里边。现在我知道，作为传递信息的人，不应该加入我的意念在里面。说完以后，他们收到了啊。收到以后，他们把加给你的，你加了他意念给他，他加了那个压力给你啊，这个压力信息从你身上拿走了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前面我们考虑来考虑去，考虑来考虑去，如果是怎么样，会有什么一个结果？如果有什么样，会有个什么结果？我们也脑袋里一直在想这个事情呢。后来刚才突然反应过来，这不是我们要考虑的，我们只是帮传信息。你爱怎么样就怎么样。你说往上爬，我就告诉人家你在往上爬高。你在降落，我说你在降落啊。不应该加入我们的，其实我们只当个翻译啊，只把那个消息传出来就行了。不然的话我们只是当个翻译。不拿自己的意念进去。你们往东，我们就说往东。你们往上，我们就说往上；你们往下，我们就说往下。对，他这样的时候，他觉得很舒服，就再也不管那个压力给你了啊。本来想你有压力，你有一个想法，他也会给你一个反作用力。你只管传递信息，他就不会额外加东西给你了啊。你加了额外东西给你，他要反过来也要给你一个什么信息。现在我忠实的传达你们的意思，我不掺着我的想法，哇，一下子就，人家每个人都感觉到很大的压力啊，他把你之前给到你的压力就抽走了啊。你只管传递信息就行了。这种压力就不给你了啊，把你鼻子里、肺里压的那个压力就退走了啊。好，那就这样了啊。